老温，你怎么不问我当你是什么？即使再凶的恶鬼，只要找到了一条通往人间的路，也会想变回人。阿雪，你怎么不问我当你是什么？温客行，你是此生知己。是知己。天是快要亮。老温，你身上有光。鬼见了光，是要灰飞烟灭。我抓来看看。一入红尘，便生因果。我问某一生啊，还从未看走过你。周兄，你易容了吧？我叫你阿旭成吗？阿旭，你能不能给我看看你原本的模样？阿旭，弄我。阿旭，你最是嘴硬心软。阿旭，你可真是越来越对我的脾气了。如此星辰，如此夜，正宜对酒当歌。你认识的我是个什么样的人？傻样。老温，喝酒了。你就是我认识的那个人。得君为友，不枉此生。绳上吧。老温，我们走吧。天下之大，何处去不了？处处皆可去。脾气太烂，这也是我这么多年来过得最像样的一个年。今年一定是个好年。恶鬼一旦找到了真正回人间的，就变回人吧，会希望有个人一直陪着他。天涯浪客，为君与吾足矣。执子之手，坐看云舒。山河不足重，重在遇知己。老温，温兄为何一直跟着我？因为我终身有托啊。幸好遇见了你。早些我也没想到，所幸还不晚。他是在晒太阳。活着真的挺好。是挺好的。跟我走吧，温大善人。